男人每天在家里当牛做马，却长期遭受着妻子的无情背叛。即使在朋友举办的舞会上，他也不做任何收敛，立马寻找起提前约好的情人。当看见心心念念的黄毛时，赶忙伸手投怀送抱，生怕再也见不到了一样。这瞬间让男人心里充满了醋意，直到两人急匆匆地跑出门外，他这才意识到问题。当他来到窗边后，发现妻子果真和黄毛依偎在了一起。可奇怪的是，他并没有直接上前打扰，而是远远地看着，同时妻子也瞟了他一眼，但并没有收敛的意思。此时朋友过来给他特别提醒，他却帮妻子解释，黄毛只是妻子要好的普通朋友。听到如此大度的话，朋友也没有过多询问，而那两人极度暧昧的动作是个明眼人都能看出。然而黄毛却显得十分嚣张，竟找到男人开始炫耀自己。首先是礼貌感谢他们夫妻的款待，其次就是很高兴认识他的妻子，还说妻子简直就是极品。这不仅没有让男人生气，反而是询问黄毛有没有听过一个叫马丁的人。The guy who's gone missing. He saw a lot of my wife. What does that mean? He started seeing a lot of my wife. You want me to believe you did something to Martin McRae? I killed him. 可黄毛根本不信，甚至觉得男人在危言耸听，哪有人会把杀人说得如此分淡云轻。 A friend of your wife's. That's obviously something different, isn't it? 看着男人如此的淡定，他全身毛骨悚然，仿佛接下来的就是自己一样。他越想越觉得后背发凉，急冲冲的就往屋外走去。妻子见后赶忙起身，在出门前便拦住了黄毛。此时男人再一次出现，这让黄毛不得不赶紧离开。酒会结束后，妻子问出了心中的疑惑，可男人却否认吓唬黄毛的事情。为此他们都闷闷不乐，各自打着心中的小算盘。直到第二天早上，男人按常规给妻子做好早餐，并且每天坚持送女儿上下学。然而在与好友交谈时，他昨天的话就被传得人尽皆知。虽然大家都知道这是他的威胁，但传到妻子的耳朵里，却成了打破他与黄毛关系的导火索。为此还跟男人大吵一架，并坚称自己与黄毛只是普通关系。为了向黄毛道歉，他直接邀请黄毛来家做客。然而在饭桌上，妻子竟再一次穿上性感的衣裙，并且对他的到来很是开心，甚至互相交换着食物。这一切都被男人看在眼里，但很快话题转向了男人。妻子不断抱怨丈夫，还时不时地暗示男人不行。如此尴尬的场面让一旁的黄毛很是尴尬，只能借机要去厕所方便一下。此时的妻子却毫不遮掩，直接让女儿回房间睡觉，同时还看向男人。 Good night. 男人依次照做，很快就把女儿安排好。然而在离开女儿房间时，却听见楼下两人暧昧的声音。为此他径直地走向厨房，便故意发出奇怪的声响，这让欢快的妻子十分不满，但也只能好心奉劝男人不用收拾，明天自己会来处理。同时还给黄毛倒了一杯烈酒，让男人帮忙送去，而自己则需要去洗手间方便。男人也照着妻子的意思，将酒递给了半醉半醒的黄毛。此时黄毛壮起胆子，想让男人为上次的威胁道歉。 I can't apologize for that, Joe. I did kill Martin McRae. I hit him with a hammer. 看男人的眼神如此坚定，黄毛也不敢再怀疑。恰巧男人帮他叫的车到了，还示意他赶紧离开。 Let's go. 不久后，一家三口参加亲子活动，男人被邀请跳舞，他毫无拒绝地答应了下来。然而男人那种欢快的笑容，竟让妻子突然间心生醋意。表面虽然和他人有说有笑，但内心却十分的不满，因为他从没见过男人如此开心。当两人开车回家时，妻子便问起了他今天的感受。听到丈夫淡定地说着不错，她赶忙解开安全带，俯下身子就趴在了男人身上，做着一些不可描述的事情。本以为两人将回归家庭，怎料一个电话却打破了平静。原来是他信用卡有笔3000块的欠款，并没有及时的还上，导致银行只好打电话询问情况。当男人得知这3000是作为钢琴学费时，心想事出有因必有妖，赶忙骑车前往调查。当看见那个钢琴老师后，他就知道了事情的来龙去脉。碰巧妻子也这时赶来，并当场脱下了外套，毫不遮掩地展示自己的身材。看着两人眉来眼去，回家的男人至死难忘。更让他气愤的是，妻子竟把婚戒留在洗手台，这让男人万念俱灰。本以为可以挽回妻子的心，如今看来只不过是他的一厢情愿。同时电视里播报着马丁的新闻，说他死在了森林里，并且是被凶手一枪杀害。等妻子回家后，男人将马丁的死告诉了他，结果妻子竟十分伤心，仿佛失去了一个亲人一样。第二天，男人送孩子上学，竟无意间看到钢琴师拿着一束鲜花，便向着自己家方向走去。果然那一束花已经插进了自己家的花瓶。等妻子拿着酒瓶离开后，他直接拿起桌上的那束鲜花，愤怒地丢进垃圾桶。事后他又带着朋友来到餐厅，欣赏着钢琴师的演奏，并且趁机与钢琴师打个照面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妻子竟开始每天夜不归宿，直到中午才肯回家。看着妻子满脸疲惫的样子，男人已经知晓昨晚的事，于是愤怒地质问妻子，可妻子却表现得无所畏惧，仿佛这一切都是必然。 I'm not interested in the details, Melinda. Well, now you're really full of shit. No, not at all. You want to know if I'm fucking him? We have a child. We have a family. 妻子仗着男人给她的爱，总是能够轻松拿捏他。然而这一次，男人不想再这么继续。 I want you to stop seeing him. You're gonna divorce me? No.
殊不知，就是这个步子，妻子就可以完全操控局面，外加她的魅惑就能把男人玩弄于股掌。可这次她失败了，男人直接拒绝了她。看着丈夫不再受自己控制，她告诉男人，如果是娶了别人做妻子，男人也会无聊到自杀。不久后的一天，即使在男人的生日宴会，妻子也会毫不遮掩，把飘友也带到派对上来，并当着所有好友的面宣告两人看似普通的朋友关系。本以为妻子会有点收敛，没曾想在飘友的钢琴演奏下，她竟变得越加的兴奋，甚至到了晚上，她还从小房间里偷偷溜出，身后还跟着衣衫不整的票友。他们来到泳池继续嬉闹，竟把一旁的男人当成了空气。然而此时，男人被彻底的激怒，同时上天也为此突暴降，只剩他和票友留在了泳池。仅仅2分半的时间，男人就淡定地走回了屋内，并伸手要拿一旁炙烤的饼干。也就是这个看似平常的动作，让大家都记住了他。此时妻子正寻找着前任，却始终没有他的踪影，直到他打开门去往外面后，一群人跳下泳池，并迅速把尸体捞了起来。可结果在几人抬举的过程中，竟不慎将尸体再一次撞上地面，这一下不死也算摔死。男人赶忙为其做起了心脏复苏，可无论他怎么施救，却根本就没有了挽回的余地。事后警察前来调查此事，所有人都在议论纷纷，根本就没人把苗头指向男人。然而妻子却十分坚信，凶手就是自己的丈夫，因为在所有人群中，只有男人才会有最大的嫌疑。当警察开始单独盘问男人，他依旧否认自己谋杀，甚至还举手表示自己因烫伤一直待在屋内，男人的证词没有问题。当时所有人都是喝醉酒的状态，没有人会在意那短短2分钟。最后警方不得已溺水草草结案。等所有人走后，男人便坐在了妻子身边。 So what now? You want a divorce? I can't stand that you think you're this much smarter than me. If you think I killed Charlie, aren't you frightened of me? No, Why not? because I'm the thing you killed for. 这让男人竟无言以对。其实事实就是如此，他确实把票友压在水里，可那又能怎么样？谁又能拿出证据指控他？即使他能容忍妻子的背叛，也绝不会让别人拥有他。自从那一次派对后，男人身后总有一辆神秘的车，当他停下准备查看，车辆又径直的开走，但他已经记住了车后的牌照。这天他送完女儿上学，却遇到了邻居家的妻子。他告诉男人，最近他的妻子经常来找她丈夫，谈论关于那晚的事情。为此他邀请两人来家里做客，同时把邻居拉到自己的小屋，警告他不要多管闲事，不然手中的电钻就不只是会打螺丝了。事后他独自走在大街，并在一次遇到那辆可疑的车辆，他透过窗户查看，里面全是一些偷拍的设备，同时妻子也在隔壁的餐厅谈事。为了验证车的主人也在其中，他假意的坐了下来，并询问对方是个什么来头。妻子赶忙解释，大卫是个经验丰富的心理医生，希望在小镇上开个诊所。男人赶忙表示自己有精神分裂，希望大卫能早点帮忙就诊。当他向大卫索要名片时，对方静默了一圈，一无所有，这让男人立马确定他就是那辆车的主人。等他离开餐厅后，他便直冲冲地来到了邻居家，质问他是否认识一个叫大卫的人。此时邻居还想否认，但很快男人就拿出了账单，并表示有妻子转账给他的记录，让他帮忙寻找一名侦探，观察自己的一举一动。等男人离开后，夫妻俩还因此大吵一架，这也为后续埋下了伏笔。得知妻子已经提前调查自己，他便反其道而行之，果然发现妻子又找了个男人，这让男人彻底失去了希望，他要让妻子为此付出代价。很快那个男人就来到了家里，妻子还向他介绍托尼是自己曾经的初恋，因工作原因回到家乡发展，同时还表示自己将要和托尼前往巴西过一段甜蜜的旅程，这让旁边的托尼都倍感尴尬，但妻子却毫不在意，甚至把一旁的男人当成空气。酒过3巡后，妻子带着托尼上了阁楼，当男人面无表情地跟了上来，妻子这才察觉到了异常，并回想起前几天发生的事情，这才稍微开始收敛，提前结束了这场约会。很快男人开车追了上去，还让托尼不要失望，妻子已经在另一个地方等他。托尼发现还有如此安排，不加思索地爬上了车，两人在森林里狂飙，刺激感完全不亚于恋爱。但很快托尼就感觉不对，准备拿起手机开始打电话，男人赶忙将车停稳，并告诉托尼妻子就在前面。She says we should meet her there. Oh. 还不等托尼反抗，男人又捡起一块大石头，对着他就砸了过去，怎料托尼给你抓稳，直接掉了下去。看着眼前的尸体，男人赶忙将他拖进河里，并用大大的石头绑住腰带。为了防止配重不够，他又解下了身上的皮带，拿起一块更大的石板压在了托尼的身上，同时还拿走了他随身的钱包，然后拖着尸体带到深水区，直到完全下沉。
他这才肯放心的离开。回家后，他赶忙询问托尼去向，仿佛刚刚什么也没发生。他的这一反常却让妻子感到十分困惑，赶忙拿起电话拨了过去。结果经一直处于战先状态，直到第二天，妻子依旧没有联系上托尼，这让原本规划好的旅行也成了最终的泡影。为此，他提出独属家庭的聚餐，而地址刚好是托尼死去的森林。面对这突如其来的美好，男人也没有拒绝，还为妻子准备了一份礼物。然而两人刚准备亲密时，女儿突然跑去水边玩耍，这让男人吓了一跳。当他抬头望去，竟发现了丈夫的尸体。他赶忙以工作为由带走了家人，可妻子却说围巾忘在了森林，这也给了他独自返回的理由。当他来到河水边，就迫不及待地处理着尸体，同时妻子也无意发现男人竟藏有托尼的钱包。此时男人本想使用木棍把漂浮的尸体摁回去，怎料邻居却突然间出现，询问男人怎么在这，而男人以妻子的围巾丢失，想让他赶紧离开，结果邻居刚好捡到，这让男人一时间不知所措。然而邻居因为好奇，想知道男人手上拿的什么，他迅速掏出手里的木棍，结果尸体又一次飘了上来。邻居看到后，瞬间就像丢了魂一样，转身就要逃跑，同时男人也不敢怠懈，急忙追了上去。他骑着山地车不断追赶，想利用小路截停邻居的车，同时邻居也手足无措，慌忙的拿起电话就要报警。可森林的路十分崎岖，导致电话不慎掉到了车里，于是赶忙弯腰去捡。然而刚捡到就遇到冲出的男人，吓得他直接冲向了一边，车速越来越快，最终从高处俯冲而下。这一次果真成了意外事故，和男人是一点关系没有。他站在悬崖看了许久，确定邻居没了生命迹象后，这才安心的骑车回家。当他身心疲惫的回到家后，妻子早就坐在楼梯上等他。他疑惑的看着妻子，What? Nothing. I saw Tony.